第4片，从下面算出来第4片，来有没有看到？这边有摩擦痕迹，哦，这边有摩擦痕迹，所以它就是这是一般外面坊间通用型的钢板，就会造成说我们底盘异音，哈。然后我们再来看这边哦，你来看这边有没有？也整个都是摩擦痕迹。各位车友，大家好，我是 Pro 老油，我是 Pro 演员。我们现在开了一个新的副频道，那这个副频道就是放一些公益活动、露营的一个生活趣事，好，然后还有开箱影片。所以如果喜欢我们的话，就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对啊，还要再分享啊。OK， 记得一起订阅哦，拜拜。汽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Hello， 各位车友，大家好，我是 Pro 老油。我们今天来检查这 Toyota Hiace 这台车哈。这台车其实改露营车的人非常多。那相对的呢，哈，我们 Pro 有开发这个专用的钢板套片，好，专用钢板套片有没有在这边？好，这是专用的哦，是 Pro 开发的哈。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坊间，哈，你看现在手上这台车有没有？这一个已经被加装了钢板套片的这一块，好，以及这一块，这不是我们设计的，哈，发出了异音，给它办洗刷的声音。好，那我们现在来比一下，就是说我们的钢板跟外面一般坊间的钢板的设计的差异性。我们这边钢板的话，都还有打这个洞，多加这个灭音垫片进去，好，多加这个灭音垫片进去。那我们现在看外面市售的一般坊间，哈，虽然价格上有差异，哈，有没有？它的整个这个铁是跟我们的电压板是整个摸在一起的，整个粘合在一起的。那铁碰铁就会吵，就会产生的异音，好，这是后半段的部分。那我们再看前半段的部分，我们前半段我们一样有是加装这个灭音的垫片，好，那你看这外面坊间的话，有没有？没有加灭音垫片。那现在就是说，它这钢板跟这个钢板摩擦产生的异音，你看哦，它现在这是外面一般房间的设计有没有？你看它的钢板的吃点其实只吃这一点，有没有？那我们的钢板设计长度比较长，比较长，我们整个是吃整个全面的，我们是吃整个全面到这里，各位有没有看到？我们是吃整个把电压板的上面第一片这边我们都吃住了，好，那所以就是说我们开发专用的钢板以及外面坊间拿通用的钢板的差异性。我们现在把钢板整个拆下来，我们来抓出它的问题点在哪边。这下面第一片、第二片，这一个是多套的，然后第3片，第4片，从下面算出来第4片，来有没有看到？这边有摩擦痕迹，这边有摩擦痕迹，所以它就是这是一般外面坊间通用型的钢板，就会造成说我们底盘异音，然后我们再来看这边哦，你来看这边有没有？也整个都是摩擦痕迹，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一块就是车主他现在多套的，我们来检验，有没有？这边有痕迹，这里都是会造成异音，还有这一片，这里都摩擦痕迹，这也是会造成异音的问题。那我们现在看有没有我们 Pro 的跟它的差异性？你现在看哦，我一样是中心哦，对中心，这个中心大概对中心有没有？你看我们这边有多加一个这个垫片保护块，然后我们这边长度多这么长，有没有？然后你再看这里，我们多加保护块上去，那你看整个设计跟我们设计都不一样。那我们再看一下厚度，这一块有没有？是我们 Pro 所设计的，那你看哦，我们设计的话是10 mm 钢板的厚度10 mm， 那这一块的话，它钢板的厚度是11 mm， 11.3 mm。那为什么说我们会去设计10 mm？ 其实我们就是依照车子的荷重整个去做设计的。那这一个，因为它现在是套2块钢板嘛，这一块原车来，这一块被套过，然后这一块也被套过。所以我们现在要维持原车来的高度，我们必须要给它套2片。那这一块的载重片，载重钢板套片，我们就会套在这一块这边。
哦，会套在这一块这里，然后我们会把它这个多套的这一个拿掉，我们把它原始多套这一个拿掉。哦，那我们比一下它的厚度，这个是从下面算起来第2片有没有？它现在套的话是11.5 mm， 哦，11.5 mm， 哦，然后再来这一块的话，我们的载重片是13.8 mm， 哦，13.8 mm。我们现在的左边的这钢板已经纠正完毕了。那你看哦，我们现在多换了这个原厂橡皮，换了这个钢板的优力胶衬套，在这里，那钢板优力胶衬套的话，它优力胶它本身的吸震能力，那以及耐用度会比原厂的橡胶还要再更好。好，那我们再来看第2点，我们修正完之后有没有？你看哦，有没有看到？这是原车来的时候，它的钢板有没有磨出痕迹出来？有没有？这个钢板磨出痕迹出来。好，那你看哦，如果在磨的话的状况之下有出现声音，如果车主他不要去理会这个声音，到最后有可能这钢板会被磨到断掉，会有这个风险性。好，那你看我们现在钢板整个后半段的部分整个修正完之后，整个是非常漂亮。那我们这边都还有多加这个耐磨片，可以防止说第1块跟第2块钢板去做摩擦动作，然后可以去避免掉异音的发生。好，那在第2点呢，你来看一下这边，这是原厂的，就是原车来，应该算是原车来的状况，有没有？是谁做完呢？所以它都没有那个灭音垫片去把它做隔离。好，那我们镜头再带到前面的部分，有没有？这是也是有用这个灭音垫片去做修正。这边我们把它修正之后，有一个灭音垫片在这里。好，那你看哦，我整个角度是整个这样是对齐的。好，整个是面是包得非常好的，整个支撑面是包得非常好的。好，那我们再带一下镜头，就是右手边的部分，这边有没有？它这里没有那个灭音垫片，第1块跟第2块这边没有灭音垫片。好，有看到吗？好，然后你看它的支撑点，不一样。好，这就会有造成异音的风险。我现在右手拿了这个优力胶钢板优力胶衬套，就是我们现在安装上去的一个优力胶的衬套。好，那这个是原厂的，原厂的橡胶衬套。好，那你来看一下它这个差异性弹性差异性差蛮多的，有没有？弹跳差很多。好，我们再带一次镜头，再带给各位看一下。所以呢，还是装优力胶跟一般原厂橡皮的话，它的弹性还是差很多我一样的高度放下来，有没有？弹性还是比较好。这是我们今天遇到的一个实车车主 Toyota Hiace 他去改露营车底盘发生到的一个状况以及问题。那如果各位车友你有 Hiace 的车子的话，你可以找我们专业的 Pro 局，然后去做一个底盘的一个这个强化设定。那今天这一集影片就是介绍说我们的专业开发的钢板以及外面用通用型的钢板去改的一个差异性，这个是非常要注意到的重点如果各位车友对这个 Hiace 的相关的任何底盘的一个问题都可以在我们影片下面去做留言。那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们，欢迎按赞、订阅、加分享。我们下一部影片见，拜拜。